23年前，我赶到凤族时晚了一步，惨祸一生，在遍地尸骸中，我便发现了你，并把你抚养至今。师尊可知道是谁屠灭的凤族？1000年之前3界大战之时，神王被封印，你们凤族和尉迟族被女娲娘娘选为看守封印之人。我想，灭掉2大家族的是神王所为吧？可是，神王的封印如今并没有开封啊。封印哪是那么容易被解开的呀？除了你们2大家族之外，还需要好几件法宝凑齐才能顺利开封。你们2大家族是最基本的，不过自打2大家族被屠灭之后，封印便摇摇欲坠了。神王尚在封印中，那又是谁灭了我的族人？我去得太晚了，况且时隔23年，已无法查出真相。不，发生过的事情就一定会留下痕迹。我一定要找出真凶，为我的族人报仇。难道是他？南君，你还好吗？这1000年，我每天无时无刻不在想着你。想着我跟你一起游山玩水，一起练武，一起论道。每一个我们相依相偎的时刻。南君，我如今已经找到了种子，可是我不打算告诉神王。神王这个人心狠手辣，为防止他兔死狗烹，无论如何，我需要能控制他的筹码。拿来了。哎，放这儿吧。啊。子舒啊，你再去找点吃的过来。我不。我都来回拿了好几趟了，我不拿。那不是因为你的傀儡不结实吗？那要是他们能用的话，还用得着我们一趟一趟的搬？用他们不就行了吗？怎么能是我的傀儡不结实呢？我只是没有好的材料。是材料不好，不是你能力不行。那你现在可以去找点吃的了吗？一会儿纪宁和于薇姐就回来了。本身就是，我的傀儡最厉害了。
九莲、木头，你们回来了，我就知道你们一定行。你们双剑合璧啊，简直是天下无敌，心有灵犀。瞎说什么呢？雨薇姐、金灵哥，我跟木子硕帮你们准备了一些东西当庆功宴，过来看看。哇！金灵哥，我九莲向来快人快语，从不遮掩，所以你听好了。我喜欢你。九莲，其实呢，这个，九莲，难道你不喜欢我吗？对不起啊。没关系，我想说，你现在不喜欢我也可以，但是你不能阻止我喜欢你，所以，我还是会继续喜欢你的。我相信终有一天，你也会喜欢我的。不是，来喝酒。红魔，上次幸亏有你，我才可以收服了赤芒蛇。来，我专门给你带了上好的原叶酿。来来来，别客气啊。哎呀，怎么了？啊？哎，小子，我是不是你的师傅？你何止是我师傅，简直是我的救命恩人啊！那我说的话你听还是不听？听，你说吧，怎么了？记住，千万不要和于伟走得过于亲近。为什么？哎呀，你别问为什么了，反正你记住我的话就是了。哎，干嘛去啊？我总归是不会害你的。喂，你别说话说一半啊！此事你千万听我的。奇怪，季农走了好些天了，一点消息都没有。你也别太担心了，他一定能保护好自己。你不了解季农，我和他从小一起长大。他呀，我知道的，是最重义气的。小时候我调皮贪玩，偷懒不愿意练功，他勤奋刻苦，功法也远在我之上。哼，他劝不住我，就陪我一起胡闹，我们一起受罚。那段日子是多么的美好，我永远都忘不了那些日子，忘不了他对我的情谊。你呀，真傻。金宁哥，你把论道大会报名的黑白单都给了我，你就是为了跟我划清界限，对不对？九莲，那是我欠你的，我一定要还给你。我什么时候说要你还了？不知道神王召见，所谓何事？种子找到了没？暂时没有音信。我已经感觉到它的存在。种子的力量？对，对手之间是有感应的。他的力量越来越强，而封印的力量也越来越弱。看来，我不日就会重回三界，统治天下了。那神王，关于南军一事，东七，你大可放心，
我既然答应你，就一定言出必行。不过，我交予你的事情你若办不好，那就别怪我言而无信，翻脸无情了。是。你们是谁啊？哎呀，小姑娘，好标致的小姑娘！来，走吧！放我下去！你是谁？救命啊！放开我！是我。九莲，你不是应该在黑白学宫的吗？你跑来这个地方干嘛？很危险的。对不起啊。这是什么地方啊？天宝山论道馆。天宝山论道馆。季农，谢谢你。谢什么呀？哎，九莲，你是不是又耍脾气，从学宫里面跑出来了？你说这外面多危险，你又没有什么法力，就不要在外面乱跑了。外面很多坏人，你不知道吗？其实你就是在批评我幼稚，不可理喻。不，你呢没有不可理喻，幼稚呢有一点，主要是娇生惯养。而且我猜，你并不是出来散心的，肯定是跟人吵架了吧？你说什么呢？你呀，你现在又如何呢？我听说这里表面上是给各大门派论道用的，其实啊就是个赌场，经常会死人的。没有别人说的那么夸张，那都是外面传的，其实根本就没这么危险。你说你也是，就算你离开了学宫，你倒是入一个好一点的门派，你天天待在这种地方，你要是再这个样子，季宁哥会担心你的。姬宁他不用担心我，虽然外面传说这个地方是个是非之地，是个赌场，但是我能在这儿靠自己的努力得到别人的尊重，还有黑白丹，我觉得挺好的。可是这个地方很危险。哎呀，待在太安逸的地方，人要怎么成长啊？还振振有词的。你说说，你长这么大了，还是不会自己照顾自己，还在这说不会照顾自己，那刚刚才不会听呢。九莲，你可算回来了！你跑哪儿去了你？你知道吗？你突然不见了，我们都很担心你。我爱去哪就去哪，用不着你们管。白替他担心了。
哎，景景哥，那咱们怎么办呀？都练这么久了，怎么还赶不上其他人呢？我也觉得很奇怪。哎，你说我们进学宫之后呢，没有一天不勤加修炼，但怎么就一直落后于别人？别的弟子我不知道，就那个尹血温间我是清楚的很。刚进来的时候跟咱们差不多，他为什么进步那么快啊？所以这个问题我们得好好研究一下，要不然这样下去，我们跟其他弟子的差距就越来越大了。对啊，可能怎么办啊？哎呀，子硕，听说你的傀儡术突飞猛进呐！不过东林的傀儡术攻击性也很强，你确定要跟他一战？师尊，我确定，弟子有信心。好，那你们两个就切磋切磋吧。就凭你那些廉价材料，能做出什么傀儡？就不要自取其辱了。廉价材料也是材料啊。这次打完自会分出胜负。好，那就别怪我手下无情了。哎，师兄赢了，我就说嘛，太好了。承让了。哟，哎，这一局我宣布啊，木子硕获胜。厉害！我不服！这一局分明就是木子硕使诈。怎么说？我哪使诈了？对啊，对呀，这哪儿使诈了？你瞒得过别人，瞒不过我。东林的傀儡是用高阶材料制成，你的那些破木头怎么可能打得过东林？我看你分明在赛前对东林的傀儡动过手脚。哎，你别乱说话，你有证据吗？是啊，证据呀，拿出证据来。没证据别乱说。上课前傀儡都会在教室里接受检验。我明明看见木子硕在东林的傀儡前鬼鬼祟祟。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上课前木头分明跟我和金宁哥在一起，根本就没有去过教室。你们是木子硕的朋友，当然会替他说话。这样的证词也可信吗？那你想怎么样？此事有关学宫风纪，当然要请长青师尊来秉公处置。什么？到底出了什么事？不知门主是否还记得，20年前您下令让我去取2大氏族秘籍之时，如今竟又有了新的动向。什么动向？当年我在玉池市取风翼遁法之时，有一个身怀6甲的女子趁乱逃跑了，我怀疑就是她拿着那本秘籍。最近龙子道与纪氏部落又大战了一场，据他所说，那个纪氏部落的族长纪义川的夫人与此女子极其相似，而且他们育有一子，算一算时间，刚好对得上。你是说纪氏族长的夫人就是玉池氏的余孽？如果这么看来，应该是如此。那看来风翼遁法尚存世间，你们2人给我速速前往，这一次一定要给我找到。是。
穆子硕肆意毁坏同门傀儡，且事后毫无悔改之心，品性恶劣，触犯学宫律条，一律严惩。从即日起，囚于禁地面壁反省3个月。3个月，3个月啊！哎，你这时间有点太长了吧？师兄，风纪之事一向由我负责处理，你不会也想学辩才师兄包庇护短吧？不是你，好，你处理，我走。穆子硕，你可知错？弟子无错，如何知错？顶撞师长罪加一等，面壁反省6个月。啊！我没做错，你干嘛要罚我呀？这不公平。对啊。哼，公不公平，自有我这个长士亲自决断。不过穆子硕，我还可以再给你一次机会。若你还不准备承认，那就面壁反省1整年。啊！1整年？看来你是不打算承认了。我没错，干嘛承认？那就别怪我无情了。来人，在，把穆子硕押去禁地，面壁反省。是，师尊。等等，这里没你说话的份儿。师尊，就算穆子硕真的毁坏了东林的傀儡，但是我相信啊，一定有其他的方法可以解决的嘛。哦，你有什么想法？那东林的傀儡已经毁坏了，无法修复，但是我们可以按照傀儡的价值如数赔偿啊。赔偿？哼，说得轻巧。东林这傀儡可是用天宝山出售的最新材料制成，算下来价值1万黑白丹。1万？这么高吗？1万黑白丹，分明是敲诈。就是。反正你若是赔不起的话，就要在禁地面壁反省1年。穆子硕，你要选哪一样呢？别说了，我赔不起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只好区1万黑白丹，没问题。金宁哥，我们哪有那么多啊？师尊，这1万黑白丹呢，我们一定会赔偿的。只不过呢，要我们当场把那么巨额的数目拿出来，实在是有点难度。纪宁，你又想怎么样？3天。3天之内，3天，我们一定会把1万黑白丹交出。如果交不出来，随你处置。好，纪宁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我就代表学宫给你们一次机会。木头，你放心，我们一定会帮助你的。1万黑白丹，可不是一个小数目啊！这个长青剑仙，分明就是在为难木头嘛。要不然，我们去找殿裁师尊，向他说明情况。哎呀，九莲，你这样，岂不是为难殿裁师尊吗？你想想，如果长青剑仙是有心要对付木头的，那我们找谁去也是没有用的。哎呀，若想制成完美的傀儡，必须拥有昂贵的高阶材料加法宝。虽然现在我还没有这个能力，但父亲说过，只要为了梦想坚持下去，就一定会实现的。说得好。哎，木头，以后如果有机会啊，我一定会亲自去拜访你父亲的。金宁哥，我父亲在去年就去世了。
对不起啊。没事儿。父亲曾是赤冥界赫赫有名的傀儡师，他所向披靡，未尝败绩。可是，在一次战役中，父亲制作的傀儡忽然失控，将他最好的朋友杀死了。从那以后，父亲不再制作傀儡，并销毁了所有的傀儡，从此退出傀儡界，未再出手。还有这样的事？所以说我从小就没有朋友。大家都说我遗传了我爹的傀儡天赋，也遗传了他的厄运，说我终有一天会制造出邪恶的傀儡，将所有人都害死。木头，我季宁呢，从来就不相信这些无妄之说的啊。既然我认定你这个朋友了，你这辈子都是我的好朋友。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一定会全力以赴帮你的。景宁哥，你真好。但是这一次，10000个黑白单，我也不想拖累你。哎，我倒是有一个办法，不知道你们愿不愿意听？你能有什么办法呀？我听说啊，这个天宝山有一个论道馆，在论道馆论道获胜呢，每场至少会赢10000黑白单。10000？那这么说，我们只要在论道馆赢1场，就可以解决木头的所有困难了？对啊。那当然去啊，为什么不去啊？对呀。不行。学宫明令禁止在外私自论道，况且长青师长一直对你们颇有微词，一旦被发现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这一点我早就考虑过了。我想，如果我们每一个人都注意一些，化名参加，论道时戴上面具，那谁又能知道我们是黑白学宫的弟子啊？哎，这种论道馆本来就是赌场，要是出什么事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其实也没那么危险了，哎呀，反正就没有那么危险了。嘿，听你们这么一说，我就更想去那个论道馆了。在那里，应该都是高手过招，一定是个很好的学习机会。季宁，我知道你一心想成为强者，但是这么做是违反学宫禁令的。那怎么办啊？啊，就靠每天去打扫大殿啊，然后再整理一下那个典籍，那什么时候才能凑够那10000个黑白单啊？于薇姐，非常时期非常做法，只要我们大家都守口如瓶，我觉得这件事也不是不可以啊。金宁哥，谢谢你啊。哎呀，你跟我说什么谢谢呀？总之我不同意。好，于薇，你可以不同意，你也可以不去，但是请你帮我们保守秘密。在下赤冥界玉明龙，特来向各位请教。这是谁啊？这是你说这人能赢吗？真是能赢吗？没见过这，不知道样子看什么面具了？是。大师兄，他怎么来了？对呀，大师兄怎么来了？这怎么办啊？让他到人，他怎么来了？大师兄他怎么来了？
明龙必胜！明龙必胜！明龙必胜！今天怕是要输了。明龙必胜！在下黑白学宫邋遢道人，前来领教道友高招。今日我论道馆特别请来了邋遢道人，对战我们的明龙，大家尽情的下注吧。还有，这肯定能赢，这是我的，别急，这是我下令。明龙，明龙，上，加油！明龙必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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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济世功法，滴水剑。哎，怎么不打了？打呀！快打呀！不打了，胜负了！干什么呀？看着算什么呀？快点动手！都没劲了是怎么着？打呀！正打在兴头上，怎么停了？接着打呀！快点！济世，你也出自于济世，想必认识纪宁。什么？哦，我背井离乡多年，早已忘记了济世族长是谁，又何谈什么少主？呀，被大师兄发现了！这打架的还是来斗嘴的？快点啊！快动手！快点！宁龙果然身手不凡，在下认输，告辞。啊！明龙赢了！啊！不对呀，我绝不可能是大师兄的对手。好，我赢了，你们几个给钱，快点！明龙！赢了！我下你赢了！啊！赢了！哎，走，也就算输了。是啊。哎，大师兄怎么就走了呢？哎，大师兄不会是认出你了吧？哎呀，不可能！纪宁哥那么俊朗，这长得跟怪物似的，在我面前我都认不出来。大师兄跟你可不是一个级别的。哎，咱们赶紧回去吧，别被师徒们发现了一会儿。哎，等等，我还没拿黑白单呢。对。哎，好，走。季兄啊，如果没有猜错的话，刚刚那位自称明龙的人，应该就是你们黑白学宫炙手可热的纪宁吧？不过依我看，他的功法完全在你之下哎。他呀，很厉害的。看来你这番话对他起作用了，他已经决定留下来了。哼，
哇，我第一次见这么多的黑白单，我要买好多珍贵的材料。木头，这些可是纪宁哥好不容易赚回来的，你要是买好多珍贵的材料，那得花多少啊？来，拿着，去买最好的傀儡材料，做出全世界最好的傀儡啊！放心吧，我才不会乱花呢。纪宁，长青师尊有命，让你立即前往大殿受审。受审？你擅自离宫，在外私自论道，触犯学宫律令，自然要到大殿受审。是谁告的密啊？据黑白学宫弟子所报，纪宁带着九莲、木子硕等弟子在天宝山论道馆与人私下论道，情节实属恶劣。今日本剑仙特此宣布，依照学宫律法，纪宁按律逐出学宫，九莲、木子硕关禁闭15天。师尊，请息怒，此事因我而起，我求您不要开除纪宁，让我走吧。师尊，去天宝山论道是我的主意，一切皆因我而起，您还是先处罚我吧。师尊，这件事情是我一个人的错，去论道的人是我，请您发落。好，既然你愿意承担，那就依照学宫律法，从即日起逐出学宫，永远不得录用。等等，师尊，纪宁私自外出论道确实不对，但是您这样不分青红皂白就将他逐出学宫，未免太过草率了吧？黑白学宫有规矩，私自在外论道可逐出学宫，犯罪受罚天经地义。不管什么原因，反正错了就是错了。这个规矩嘛，都是人定的，是不是？这个规矩是死的嘛，但是人是活的。规矩立起来，若是视若无睹，那立规矩还有什么用？师尊，此事是我一人之错，我甘愿认罚，与九莲和木子硕一点关系都没有。纪宁哥，你在说什么呢？认罪你就要被逐出学宫了呀！我不能连累你们，够了。师尊，此事我才是罪魁祸首，纪宁是为了帮我才进论道馆的，应该被逐出黑白学宫的人是我，要罚就罚我吧。对，师尊若执意处罚纪宁，我愿一同受罚。放肆！难道你们3人想造反吗？来人，将他们3个人逐出学宫，以正纲纪。师尊，且慢，师兄，今日之事证据确凿，难道你又想包庇徇私不成？学宫创立伊始，我与明霄长公共同制定了这宫规，千百年来未曾一变。时至今日，已有许多规矩不合时宜，早就应当顺应天命，推陈出新。眼下各门各派能人辈出，驰名界域早已不是黑白学宫一家独大，固不自封必遭淘汰。师兄，难不成要重立规矩？长青师弟，这件事就算要罚，也不能只罚他们3人啊。武峰师兄，你就别在这儿添乱了。我这哪叫添乱呢？我跟你讲啊，你看，纪宁擅自离宫，那巡逻的弟子没有发现他，该不该罚？纪宁缺课，与他同时上课的弟子知道情况，没有及时回报，该不该罚？
拉得道人作为大师兄，管理不当，该不该罚？非但如此啊，我们几个师尊没有考虑到黑白丹的合理分配问题，让学生在外伤害身体，私自比武来获得啊，那我们师尊是不是更该罚了？照你这么说，学宫上上下下大大小小，那岂不是都得罚一遍？强词夺理。哼！若严格按照学宫律令执行，就当如此。长青师弟，这样处置你可满意呀？若要责罚，黑白学宫上上下下都难辞其咎，不如我们各自回去好生反省。长青师弟，你意下如何？多谢师尊，多谢师尊，多谢师尊。哎，这怎么行呢？是啊，这样不是又把他们放回去了吗？可不是吗？慢着！天才师兄，之前你故意包庇纪宁，已经触犯了学宫律法。此事就不用劳您费心了。自从纪宁进入学宫以来，屡次犯错，本长侍一再容忍，一再原谅。不过今日绝不可不了了之。若不严惩纪宁等人，日后我黑白学宫的弟子如何约束？学宫的律法又置于何处？那师弟认为该如何处置呢？哼，你的事情，我自然会禀告明霄长公。哼，屁大的事都要禀报长公，幼稚！听说长青剑仙要处罚你，怎么样？没事吧？好，放心吧，没事了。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啊！堂堂黑白学宫的大师兄，竟然是个背后捅刀的卑鄙小人！同门如手足，你这样做无异于手足相残，太让我们失望了。枉我们喊你一声大师兄！哼！余威，你该不会怀疑这件事是我告的密吧？我私自论道，触犯宫规，就算被赶出学宫，也是无话可说的。大师兄，你就是个坏人！莫导，我现在不是没事了吗？哼！他怎么走了？九月，这件事本是你告的密，现在纪宁他们误会大师兄了，你跟我应该去跟大师兄解释清楚。他们做错了事儿，本来就应该受到惩罚。再说了，大师兄早就发现这件事了，他却刻意维护纪律，替他们隐瞒。难道大师兄就做得对吗？再说了，大师兄也在外论道了，不也应该罚吗？就算是大师兄的不对，可是大师兄有长公特许，他不受学宫规矩约束，而且这跟大师兄也没有关系啊。我们要针对的是纪宁那帮人。阿莹，你我认识多年，你现在为何替纪宁那些人说话呀？那你呢？还不是因为余威？你这么做，不就是因为余威跟纪宁在一起了吗？不错，我就是讨厌余威，我还讨厌那个什么九莲。凭什么余威得到那么多人的喜爱？凭什么九莲生来就是东园氏的少主？
凭什么人人都说于薇冰雪聪明，九莲天真无邪，善良可爱？我恨他们，恨他们拥有的太多，而我却什么都没有。九月，你太偏执了。人与人的境遇本身就不同，难道毁掉别人的幸福就能让你更快乐吗？哼，就算我不能因此得到什么，我也不会让他们好过。你这又是何苦呢？看着别人痛苦，便是我莫大的快乐。今日师尊出面替你说话，才救下了你。若再犯公规，任谁都救不了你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我说的话你要记在心里。我都记住了，以后会小心的。小心？是小心不再犯呢，还是小心别被人抓到呢？你看你说的，当然是小心以后不要再犯了。哎，你说到底是谁告密？不会真的是大师兄吧？你觉得会是大师兄吗？大师兄这个人呢，向来就是我行我素，但他还是个敢做敢当的人。这种行为嘛，我觉得他应该做不出来。你是不是知道是谁揭发我们的？是谁啊？告诉你又如何？去找人家拼命啊！你原本便有错在先，怨不得别人揭发你，你这叫做罪有应得。你有闲工夫跑出去找人论道拿黑白丹，还不如在学宫好好修炼呢。喝杯水吧。啊，谢谢。每天这么练，辛苦了。你更辛苦啊，每天都过来陪着我。最近你的功法大有长进，今天就先练到这儿吧。不，我想继续。纪宁，欲速则不达。那好吧，我听你的。纪宁哥，于薇姐，九莲，纪宁哥，这是我专门为你炼的丹药，可以提升内力的。不用了，我休息一会儿就好了。哎，九莲，如果你忙的话，就不用每天都来了。可是我想陪在你身边，不可以吗？我不是这意思。我说了，你现在可以不喜欢我，但是你至少应该给我一点和你相处的机会吧。来，这个你拿着。真的不用了，你自己留着，别浪费了啊。你就真的那么不喜欢我吗？哼！
你要是真的不喜欢九莲，还是说清楚的好。他虽然高傲，但心地善良，别伤了他。他也不是真的喜欢我，只是一时的好奇。待新鲜劲儿一过，自然会放下。黑白学宫的剑法讲究内息平稳，心境明澈。本与大师兄心性相符，可你刚才的剑招，倒像是在发泄一般。你这样带着怒气强行修炼，会受反噬之苦的。你如此关心我这个告密之人，就不怕让人误会吗？清者自清，又不是你，有什么好误会的？你就这么相信我？其实，我是听到了暗影和九月的对话，是他们告发纪宁的，不是你。是他们？为什么？嫉妒呗。看来你似乎没有告诉纪宁他们。告诉他有什么用呢？这件事本来就是纪宁的错。我告诉他了，万一他再去找九月呢？那这件事不就没完没了了？那你为什么来找我？师兄，我就是想问，你为何去论道馆？好玩。什么？信不信由你。你是去论道馆替木头拿黑白丹的，然后看到对手是纪宁，所以才故意输的，是不是？说的好像你亲眼看见一样。木头告诉我的。大师兄，我们俩从小一起长大，你也不用瞒我了。其实你也挺喜欢他们的，对不对？荒唐！你若是不讨厌他们，为什么不加入我们呢？做梦吧你！师兄，我话就说到这儿。其实，大家都是希望跟你交好的。是你，神王，好久不见，别来无恙。真是想不到，我还以为今生今世你我再不会相见。千年前的旧事，你竟还在记恨？成王败寇，当年若非我败了，岂会轻易被你们封印在这虚无之中？我堂堂神王，又怎会让你们说成是邪门歪道被世人唾弃？哼，时也命也。当年剿灭你，乃是大势所趋，我只是顺应天命。如今斗转星移，赤明界域需要建立新秩序，而我需要你的帮助。世间之事瞬息万变，任谁也想不到你竟会与我联手。与我联手，
自不会亏待于你。我可以助你练成无形之剑，冲破封印，重回三界。如此说来，锻造秘籍在你的手上。时机尚未成熟，你切莫轻举妄动。傀儡大赛召开在即，依照旧制，以小组对抗进行，每组限报4人，这是检验大家这3年来修炼成果的好机会。我们也会按照大家的表现择优招收亲传弟子。还有半个月的时间，大家好好注意。是。哈哈哈哈哈！邋遢道人，你是首席弟子，最熟悉流程，此次大赛就交给你来操持吧。弟子遵命。余卫，这次傀儡大赛，要不你跟我们组一队吧？这次傀儡大赛我不参加，你们去吧，要努力哦。啊？那我们全靠自己了。那我们怎么组合呀？傀儡大赛呢，是傀儡师和他的伙伴组成一个团队来进行比赛。我是傀儡师，我负责控制。那纪宁哥，你来协助我，负责战术策划。好。九莲，那你，要不然这样，我就负责准备材料吧，怎么样？也好。只要这次咱们能够获胜，我就可以成为五峰师尊的亲传弟子。哎，木头，难道你早有准备？其实我来黑白学宫就是想拜在五峰师尊门下。五峰师尊啊，五峰师尊是赤冥界域最有名的傀儡师，要是能得到他本人的亲传，那未来一定不可限量。哦，你们要加油啊！原来是这样。木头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的，加油！我也相信你。哈，总有些人螳臂挡车，不自量力啊！总有人见不得别人好，就凭他呀，也配当五峰师尊的亲传弟子吗？也不看看自己有几颗黑白丹，他连高阶材料都买不起，还在这里痴心妄想。谁说我们买不起高级材料了？我告诉你们，我们要多少有多少。哟，说大话！我告诉你们，我们东林可是上届傀儡大赛的冠军。你们4个人想要打败我们的团队，再过几百年吧。我看你们啊，还是好好练练吧。就是，好好练练吧。木子树，成为五峰道人的亲传弟子，也是我一直以来的目标。这一次，我要堂堂正正的跟你较量一回。那就得罪了。放弃吧，死不是对手，你不是对手。东契的能力，再加上你的暗中帮助，如此一来，我回归的日子那可就指日可待了。东契，他会死心塌地的听命于你。东契最大的弱点就是痴情，我知道他深爱着南君，也很清楚，他一直效力于我，就是想让我救醒南君。哼！可这一转眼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南君不过是
一丝气息尚存，全凭法术，苟延残喘，怎么可能惊醒？什么意思？当年火红仙子受劫重伤，等其走投无路之下，求助于我。我为了留住他，才许诺可以帮助他救南君一命，这样他才能死心塌地的为我效力。如此毒辣之事，也就是神王你做得出来。自从明龙不再来，我们论道馆的生意就大不如前。这样下去，会影响我们搜集情报的进展。当日这个纪宁以明龙的身份出现在我论道馆，不知是何意啊？要多加留心才是。季兄，在忙些什么？童老板、水老板，没事，就收拾一些东西。不知季兄最近有没有发现，我这论道馆格外冷清啊？是有一点。这明龙离开论道馆，无论我们再请谁来，大家都不满意，才落得如此境地。他呢，也是有身份的顾虑嘛，要不然他一定很愿意来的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季兄跟季宁都是季氏部落的人吧？功法上应该十分相近的。若是你愿意代替他出场的话，咱们这论道馆可是有救了。我？不行。为何不行？你难道就愿意看着我们论道馆这样萧条下去？当然不是。论道馆收留我，你们照顾我，我感激不尽。但是，那你有什么顾虑啊？哎呀，我功力不够，怕到时候被别人认出来，论道馆跟你们都得背负骗人的罪名。若是因为此事，你大可不必担忧。来这儿都是看热闹的，根本就不会在意那些真真假假、虚虚实实的东西。要是追究这些，那我们的论道馆就进行不下去了。我就跟你们实话实说吧。当初我离开黑白学宫，就是为了要走出自己的路。季宁是季宁，我是我。他如果很成功很好，我祝福他。但是我不想要成为他的影子，他的替代品。所以这个忙，我真的帮不了。季兄啊，你若是一再推辞的话，可就是不给我和水姨面子了。哎呀，童老板、水老板，任何忙我都愿意帮，可这个忙，我真的帮不了。季兄，你可别忘了当初在你最落魄的时候，是谁领你进的论道馆？都有难的时候，我论道馆现在遇到难处了，现在生意不好，你是不是也有一份责任呢？我相信季兄这么仗义的人，一定会帮我们的。啊？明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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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明龙。今日我明龙回归，对战简氏少主。
哼，是你呀！哼，你也听说过本少主的威名？我呢，没听过你的威名，听过你的骂名。我早就知道你，没想到你死性不改，还敢来此论道。若是我回去禀报师尊，你定会被学宫开除。我打败了明龙，我才是这论道馆最强的人！哎呀，小子，哎呀，你来了，说，找我是不是又遇到什么难题了？我们学宫啊又举行傀儡大赛，我呢负责制定战术，但是以我目前的能力，根本做不到得心应手，而且我们没有好的傀儡，该怎么办呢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你找我呀！你找我，我就给你全办。真的吗？太好了。我想问问你啊，你们这个傀儡是不是没有灵魂？说了是傀儡，怎么可能会有灵魂呢？灵魂必须要有灵魂。你等会儿，这儿的。嘿嘿，你看，嘿嘿嘿，不错，这个就是傀儡的元神，是我亲自做的。元神？你搞不懂，你懂吗？这个元神，简单的说，就是傀儡的心脏。这个东西一旦安到傀儡身上，哎呀，这个傀儡啊，它就跟人一样了。傀儡跟人一样有了灵魂，那么傀儡就会战无不胜，所向披靡。那么厉害？这个好用吗？我喜欢你这么说话。这个东西都跟了我1000年了，跟我的品性完全是一样的。哎呀，你就拿回去用，肯定没问题。我告诉你，这个东西我年轻的时候就把它做好了。哎呀，说实话，以为是我年轻的时候，那也是玉树临风的一个少年，那个时候引得无数的姑娘爱慕我。有一次，你的那些事情下次再说吧。谢谢啊。哎呀，太讨厌！不听我说我和姑娘们的那些个事儿。木头，
给你带来个好东西，傀儡的元神。傀儡元神啊？我只听说过在世界上有这个东西，你从哪儿弄到的？你不用管这个，你赶紧试试。好。试试。木头它怎么晃来晃去的？对啊，它怎么在晃啊？这分明是个酒鬼嘛！什么酒鬼？啊？什么酒鬼？你说什么？没有。哎，木头，你呢就好好练习啊，拿下冠军。一定要成为五峰师尊的弟子，你一定行的啊！我加油！你呀，以后就是我的傀儡了。木头，他怎么打你啊？对呀，木头打我呀！哎呀！啊，金剑哥，你快看！停！你怎么打我呀？哎呀，你别打了！哎呀，这怎么回事啊？竟然遇到这个傀儡元神，木头，有你受的吗？别打了！好了！哎呀，我错了还不行吗？这怎么回事吧？傀儡元神，我记得大师兄曾经也有一个吧？还真的什么都瞒不过你，不错，师尊曾经送过我一个。怎么，你想帮他们？他们到底有什么好，值得你为他们这样尽心尽力？刨根问底，不像大师兄的个性。果然还是不能让人太了解我，不然说两句话就被堵回来了。恳请师兄赐教。雨薇，你还真让人琢磨不透。大师兄主持傀儡大战，要让师兄偏心，那当然不行。但是指点一二，总是没问题的吧？还是你会说话。好，傀儡元神，就3个字。你处变不惊，有大将风范。您过奖了，这不算什么本事。碰到那种人，早有防备。及时取胜，也不自诩强者，很好。你若只是说这些，技农先告辞了。你年纪轻轻，却有如此修为，我现在给你一个扬名立万的好机会，你可愿意一搏？那就要看是什么机会了。想必无间门的名号，你应该是听过的吧？无间门，虽然我被逐出黑白学宫，过着居无定所的日子，可善恶是非，我还是分得清的。你就死了这条心吧。善恶是非，你初涉江湖能看清几分？不要被表象误导你的判断。你只看到世人眼中的恶，却看不到背后隐藏的伪善。只是处事观念上的差异，却被人以正道和邪道区分。要论到肮脏的话，他们背地里干的那些勾当，不知道要比无间门多出多少倍。
你扪心自问，你在黑白学宫的那段日子里所见到的丑恶嘴脸还少吗？你只需要知道，在这赤明界域这片土地上，除了无间门，再没有你的容身之所了。哎，给我抢！来，都有啊！慢点啊！我的呀，快点！哎，好，别抢！都有啊！来，让开！别抢！黑白丹给我。七农，你最近这么拼命的论道，就为了要这黑白丹？是要送给什么人吧？哎，别抢！都有啊！九莲，季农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儿啊？这个给你。这么贵重的东西，你从哪儿弄来的？你就别问了。哎，这上面怎么有血迹啊？你看，那个时候血滴在上面，可能渗进去了，我擦擦就好，没事。你不会又去打擂台了吧？用血换回来的东西，我不要。季农，你的心意我领了，但是这东西我不能收。哎呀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其实不喜欢你，我喜欢的是季宁，我心里也只有他，再也容不下其他人了。可季宁他不喜欢你呀，季宁他爱的是余威，这点你比谁都清楚。为何自欺欺人呢？我自欺欺人？你才自欺欺人呢！我怎么自欺欺人了？其实你每次看见我的时候，心里想的都是那个秋叶，难道不是吗？季农，你就别在我身上浪费时间了。对不起，我只是想保护你。自作多情。对，我就是自作多情。无理取闹。哼，对，我就是无理取闹。随便你。喂，镯子不要了。这么长时间都没有找到种子，东奇，你整天都在干些什么？回神王，东奇一直在努力寻找。哼！难道你不想让我出来吗？神王，东奇绝无此意。还请神王再等待一些时日。女娲留下这个种子来对付，绝不能让种子成熟，一定要在萌芽阶段将它杀死。你明白吗？是，东奇明白。东奇，你若还想让我用法力救醒南君，就赶快去给我找到种子，
否则可就来不及了。是。是啊，看看谁开始？是啊，这下可以。大师兄来了，我来宣布。我现在宣布，傀儡大赛正式开始。第一场，九连对阵东林，加油，东林！这场东林获胜。没事儿。哦。第二场，由木子硕对战饮血问剑。哎，你看，死我了，很有意思。加油！第二场，木子硕胜出。经过了紧张而激烈的比赛，现在到了最后的决战时刻，只要谁能够赢得比赛，就能够成为傀儡大赛最后的冠军。我觉得9月应该我觉得木子硕最后一场，由木子硕9连对阵东林9月。东林加油！9月加油！东林加油！9月加油！杜兄你好。